虚见多部分，转心他中作啊，定劫一如体，故今一体力，众妄见不他，多部分转心，释迦佛立他。多部分半座，这个场面啊，应该是真亲切，真欢喜啊！已经大傲说菩萨啦，大体天庭大众来请。问佛，多宝佛塔出现因缘，同时啊，也要求会当见到多宝佛心，这些啊，在迄个会场上，那大傲说。菩萨啦，听大家人欢喜踊跃的心声，体会啊，人人共同的心愿，会当体会他现前，那就是佛的之歌啊。六道万行，菩萨所行的因，佛所行的果，已经呢完成现前，道理啊，大家人拢已经清楚啦。但是，搁期待呀，期待佛陀。会当更搁较详细，甲这德高望重宝塔中的内容，会当再深一步来呈现，予大家人更加清楚了解，是虚见多宝佛转心塔中。做在想象中，大部分在塔中啊，应该是坐啊，坐着，大家人内心的期待，想要爱的，会当真正去体会，一见就是看吼。会当体会啦，所以讲定劫一如体，故今一体力。定点劫以来啦，那要用力来讲呢，在宝塔中所种着多部分的转心。应该也就是化成如品的定点劫，已经都开始了。大通智胜佛开讲《法华经》，十六王子啊，就听闻《法华经》，也就是修持、读诵。理解，然后呢？对，全部的《法华经》啊，入心啊，大通智胜佛啊，入正识啦，就是十六王子以有缘的众生，那各国大开来，介有缘。啊，就对，
某一位王子就去听啊，去接受啊，接受法华经的教育，应该大家人也会记得定点结情，以结缘的众生，是一路一直大过来，所以叫做定结一如体，无不多事呢。要让大家人了解啊，人人本具佛性，人人心中具有呢佛的全心在，因为人人心中都真具足的道理伫咧啊，只是咱无明佛界。人人有个灵山塔，就像佛界这无明，把咱遮盖掉去啊！啊，也有导师伫咧把咱带，有个人感觉忝嘛，导师就赶紧讲，看卖咧。嗯啊，保险再见咯！哦，一个真遥远啊，朦胧中啊，哈，有看到保险、宝塔的远远的所在，好亲像显现伫面头前啦。自然，大家人都搁在再用功。向前前进，提起精神来向前前进。所以，第迄个发薯片啊，就国甲咱讲，持经者功德，诸佛以依护之，这嘛是安尼一段一段。要来显出了这个原教的道理，让大家人会当搁再较清楚。一定爱会记哩，咱的真如本性呢，都是无始以来都是安尼具足哦。所以大家人爱真去体会，定觉一如体。一如就是真如啊，性体拢总伫咧，真如本性，咱的道理啦，拢是伫咱的内心里呐。过今一体里，从一劫以前定点结情的大通智性佛所讲的《法华经》。十六王子呢，再世说的，一直传落来到现在。释迦牟尼佛啊，所讲的《法华经》，拢是一如体、一体理啦，拢同款、同款啦。定点结的时间，自古远的时代，一直到现在。拢是同款啊，所以众望见菩萨，道波佛转身，大众啊，唯一的愿望，就是会当见到菩萨。啊，菩萨到底伫多位嘛？那伫咱的内心啊，但是咱人。众生啊，就是要向外追求。啊，其实啊，道波佛伫倒位啊，道波佛的全身就是伫波塔中。啊，波塔伫倒位啊，波塔就是伫咱的心中呢。大
家人呐，会当清楚啊，会当了解啦，那释迦佛啦，呀，会当入他去咯，多宝佛啦，真自然都分出了半座，安尼以释迦佛同坐一处，这是个落去的经文。咱会当看会到吼，用心来体会啦。道理离咱无远啊，咱也会当反观自性。其实，菩萨是日夜相随啦，只要咱用心嘛。是大牛说菩萨啊，就是依佛爱中佛的力量啊，才有法度呢，真正达大家人的心愿，爱开启菩提，也爱将各处分身。爱集中，这也就是见菩萨品啊，一个真大的义德。分身佛要安怎来呀？大家人都要去用心体会分身佛安怎来汇集，所以汇集了后，因为佛啊，啊，搁在向分身佛啊。向所有的弟子，也搁都爱护教，爱搁在交代，所以这菩萨的现前已经是现在虚空中啦。那么佛在虚空中，还是呢爱向下方弟子。在护教，在交代，这爱现呈现出了这部经的道理啦，是将来呢人间啊不可欠少，净化人心，教育众生的良方，所以啊，应开经。现万今就是现前的菩萨，现出了遥远以前的道理，这呢就是一大事。古佛现在佛啦，这法同一体啊，佛佛都同啦。这必定爱古佛来见证，现在的佛呢来展示，展示伊对未来的期待。这就是这部经的妙啊，妙在安怎样来循循善诱。和大家人啊，从现在去探讨过去，去了解过去的道理呢，啊，过来汇合现在，咱要真清楚，才有法度呢来延续以未来，这
体会佛之心力所加倍呢，这必定爱佛的心力啊，才有法度呢，和这个法啊，安尼展现得真清楚。持经的人，就是诸佛所加倍啦，以一佛之。一种疼惜有加啊，安尼呢，福祸着吼，这是大牛说菩萨意，了解大家人的心意，代替大家人来清法，那好释迦佛呢，会当现这个形象来披露法的典现呐，这就是清法的重要。好佛呢，再继续呢，呈现出了迄个妙法，真丰富的道理啦。说菩萨啦，虽然已经听到音声，但是呢，也未见到佛大宝佛啊的容貌形仪，也未看到啦。敢那听到，也未看到啦。所以，请愿呐，见佛心，这是。代替大家人的清愿，敢若听声，内底到底是毋是真有佛伫咧无？敢若听声，所以就是爱要眼见为净，还是希望会当见到塔内呢发出音声的大宝佛啊，这是大牛说菩萨。代替大家人心愿，安尼来敬敬请佛开示吼，要安怎开启这个塔的门，示现了塔中的全身多部分，那欲令根基扩移，希望呢。这么多的人啊，心中叹息有，这些人把这个息有的事情呈现出来，这就是让大家人啊，那个心中的疑问呢，可以这样解疑啦，生出信心啦，所以正面的文啊，那就是大宝佛的全身在塔中啊，大家人敢若有听到声，也无看到佛的形影啦。所以全身在伊塔中，湛然现在，现在大牛说呢，释迦牟尼佛开始就叫大牛说啦，金啊！道宝如来塔，闻说《法华经》故，从地涌出，湛然现在，现在，因为大牛说来清晰啊，敢那听到啊，现在呢，释迦佛啊，都开始回答咯，大牛说啦。现在这位大宝佛啊，在宝塔中与塔同来，就是为着听到在娑婆世界啊，讲说《法华经》，所以也宝塔涌现在前，在宝塔中呢，出音声赞叹，现在，现在。
真欢喜啊，会当听到阿弥的法，菩萨中的大部分也欢喜啦。所以时时代偶说菩萨，以如来神力，都成就现在释迦牟尼佛啊，也威力哦，所以开始呢，再搁再别佛言，世尊啊，我定愿欲见处佛身，内底既然有多宝佛的转身呐，阮大家人都是有安尼的心愿呐，阮的心愿都是要见多宝佛伊的转身呐，这就是清愿。接落来的经文就安尼讲，佛果大奥说啦。菩萨摩诃萨，这大奥说呢是大菩萨咯，所以释迦牟尼佛再叫大奥说菩萨摩诃萨，就是讲大菩萨啦，大奥说啦，那是大部分呢有深重愿呐，若我菩萨为听法华经故，出于诸佛前时，佛陀向大奥说菩萨啦，就开始讲啦。这大部分呢，伊有深重愿，伊的深重愿呐，就是安尼，若我无他，为着听《法华经》，自然会出现在诸佛前，在迄个讲经的道场。这就是大部分以宿舍，宿舍就是真长久长久以前就已经立这个愿啦。宿舍那就是在长远家吧，东方不净世界迄、那个时代，古愿真长啊。迄、那个宿舍开始参观，让我菩萨为听《法华经》故，出于诸佛前时，大部分的重愿呐，大奥说呢，也不过在对经救地啦，所以大奥说，可在重请佛塔涌现呐，那么佛陀。开始就要讲，伊涌现出来，大部分的心愿，伊的心愿也阁有，那也阁有下面的经文呐，就安尼讲：既有欲以我心是数众者，必佛分身诸佛，在以十方世界说法。尽还集一处，然后我心乃出现呢。
哦，这就是大部分的缘呐。现在大敖帅既然呢，情愿要见到大部分的全身呐。那大部分呢，唔只是佛塔现前，但是大家人那是要看到我的全身，要实现和四众看，伊的条件啦，就是爱悲佛，就是咧讲《法华经》迄尊佛的分身的佛。在十方世界，才佛啦，尽凡集一处，这是大部分的心愿吼。迄尊佛就是亲像释迦牟尼佛，他伊的分身在十方世界讲说《法华经》的地方，遐个分身佛也应该呢爱来接回，这呢就是伊的心愿呐，所以。爱尽欢集一处，尽欢集。一处在分身佛啦，哎，拢总回到当爱集于一处啦，在结缘集分身佛，这都是大部分伊的条件。要看我的心，那就是讲《法华经》的这尊佛啦，以十方分身佛。也都爱出现凡集一处，这是大部分的心愿呐。心愿要看到这多分身佛，会当隆重汇集在一起吼。那得台分身一时集意，就是一直要等待，要见释迦佛。分布在十方世界说法的分身来汇集回来，吼，安尼呢，号召一心分千百亿，这就是咱常讲千百亿化身呐，是啊，千百亿化身，只要。有迄个精神力量啦，共同的精神力量，安尼呢，应该也就是化身啦。但这就是大部分的心愿啦，即个化身佛爱共集，然后呢，我心乃出现呢，即个佛分身佛拢集。倒转来，啊！我的身形啊，才会当现前，予大家人看，互相啊的心愿，大家人的心愿，要见他中的佛全身佛啊，那这个他中的全身佛呢，就爱看。释迦佛的分身佛，安尼汇集来啦，这金处所集啊，列多归一。
十方的佛啊，汇集在一处，列多归一啊。所以讲，尽凡集一处，其实啊，道理都是伫个遮啊。大家人会记得无？星期日两工钟啊，咱海内外，咱的道场，偌济人啊，大众修啦，咱全省呢，青书堂啊，拢集中着各地的菩萨，出家人啊，人间菩萨啦、啊，平时呢？用同款的精神，在各地啦，在咧行菩萨道，同款啊，在海外呢，的出家人也是在各地行菩萨道啊。但是那些大众修的时，因任何一个国家，因呢都拢总会安尼汇集到因的道场去，大家人来共修啊。现在的科技呢，会当现神通啊，因在非洲，因在大陆，因在澳洲，因在美国，因在七八个国家啦，几十个道场在海外吼，因有共修的道场，因呢就安尼汇集伫迄个所在，共同会当听到台湾啊，任何一个道场有相向的，一个视讯啊。因呢，都会当听各地菩萨分享，讲因的经验，到个最后啦，我来讲话，无离开精舍，我伫这个所在，同款啊，透过啦，视讯，这个科技啦。大家人拢总听到，共同听得到。我话讲了后落来，行伫做人哩，啊，都听到呢。哎，甲我回报讲啊，啊，南非足欢喜个，啊，南非敢有听到？有哇，师傅伫咧赞叹非洲。非洲遐个人呢，真欢喜，已经回乡转来了。大家人真踊跃啊，拢有听到师父呢，伫咧赞叹非洲的菩萨，遮尼真殷勤，遐尼认真，遐尼真精进，因呢听甲足欢喜个啊，看。这是现在科技的力量证明，在这讲话，因在遐听到。平时呢，平时各人在各地方啊，那异教奉行啊，听的话，因用在因各地，不断呐、啊，互相。免得彼此呢相传，互相竞争，嘛走入人群，因去行菩萨道，结好缘呐，在人间中呢烦恼的众生，因去做安抚，苦难的众生。因去付出，
这拢总是将同一个法啦，无数的人用这个法，同一粒心，佛心为基心啊，素智为基智，同这个心念志愿啊，行在菩萨道中。要共修的时阵，因到时间呐，因都集合，伫各人各人呢道场呐，因呢都大集合来共修，来听讲一个法，这敢唔就是释迦佛迄个时代啦？要安怎样来集分心呢？这些道波佛啊，有讲《法华经》的地方，就是讲有安尼的道理啦，的教育存在，那就是菩萨现前。那释迦佛呢，要教育人人人呐、啊，真如本性。人人心中有一个灵山塔，人人啊，心中啊，都有从古往劫以来的古佛、大波佛在呀、啊。咱人人呐、啊，都有现在的释迦佛、娑婆教主啊。释迦牟尼佛，伫现在要来甲咱开启咱的心门，就亲像要开塔共款，要开塔显道理啦。大家人爱心会当看到家己心中，爱知影家己心中呢有真如本性。是不是咱的真如本性呢也已经呈现出来无？真如本性呈现出来，那在这个现场呢，都已经呢有真多的佛啊，接受到释迦牟尼佛的教育，那个精神已经传达伫人人呢真如本性哩，唔知有啊无啦，这是爱看接受佛法的人，所以道波佛啊，他就是阿弥的心愿，我的菩萨的现前，都爱心甲佛的分身佛啦。讲《法华经》迄、那个所在的分身佛爱集中，就是讲听经说法，这大家人这个心啊，到底呢法有入心啊无吼？那有啦，这个真如分性应该呢？人人都是自我开启，所以安尼翻集一处啦，这自然呐、啊，道波佛吼、哦、心呐、啊，我心乃出现呢，这个我就是道波佛啊，道波佛呢啊，就是我，就是咱大家人啊。自性佛啦，自然出现啦，所以道波如来啦，所谓我心啊，即是呢，圆明净妙相遍真实之如来全体法身，这就是所讲的我心啦，这如来。全体发心，实在是咱人人本具啦。所以
为十方三世诸佛之所供，大部分伊的精妙相片真实之如来，全体发心，其实呢也是十方三世诸佛所共同的啦，所以佛佛都懂嘛。肉我之现你吼，就是多宝愿吼，多宝愿呐的意思啊，这都是以现在多宝佛以那要现身，高佛的现在现身呐，这是也表达吼，那就是愿集分身呐。乃出现，那有三种的意思。愿集分身呐，乃出现。第一呢，是要表达出了这个愿告啦，诶，发挥愿会呐，愿证这个愿告的发挥啦，在这个所在来完成证明呐，这都是第一吼。的意义啦，所以大部分会专心在他中呢，这就是专心，要会当完全现身出来啦。那就是在这个愿告的大会来做证明呢，那必定呢，伊的专心呐，会现出。这个全身见全身呐、啊，这就是呢，表示哎，略用归体。平时伫咧应用诶，就亲像多只讲人间菩萨啦、啊，也用心用力，伫每一个地方去伫咧付出身体力行。这身体力行回归回来呢，就是真如本性，这种归于体，吼、哦、啊，化用归于体啦。你出来，出来，吼、哦，这个这重的物件提起来，归于精济，这看到啦，但。这就是爱用，迄、那个力就是用啦。你愿意付出，这就是用吼、哦。这付出啦，那归依这个体，有体才有力吼。那、哦、就是有这个真如的本性，才会当现出了呢这份教育。传法，而且呢，身体力行落实的人群中，真呢，古今一上，自古以来到现在，拢是共款呐，体上是一啦，所以啦，波塔一开啦，就。多宝释迦同坐一坐，吼、哦，那安尼宝塔一开，啊，就会当看到释迦佛啊，甲多宝佛啊，
陀佛佛扭出未来，释迦佛动作，这就是一吼。啊，二呢，那就是欲死，无生灭即发心。无什么款的生灭的发生，其实必会有起来应心，有起有来，过去的发熄灭，其实还是要应世应机再来人间呐，不是常常讲过去祝福的心愿呐，就是不离众生，所以用心呐，起来用心哦，将法起用，将这个法真理啦，发心呐，开始呢，感应众生的苦难，不舍众生，所以伊都爱来来回回啊，所以立应规法。就是用众生，安尼无明覆盖，都系来来回回不断的来施教，来献身教示众生，安尼立应规划啦，从这个应心呢来施以教化。回归到真如本性，人人本具嘛，干那要教你回归，到你原来你也会当成佛。那这条路呢，就是要去行菩萨道，这就是立应规划的唯一的一个方法啦。所以一为无量。无量为一啊，这精神理念呐、啊，换呢，虚空法界同一道理啦、啊。自古至今呢，道理是一啊，所以是梦生灭之间，大家人，好、哦，那就爱去除了生灭之间。生，那就是安怎样？生生世世，唔免惊。只要呢，咱无明啦、邪啊，完全弃除，应机来人生，教育众生来应机道。只要咱不是业力牵来，咱是为度众生。只要咱这生灭啊，这分段生死、变异生死断除啦，就无有啥物款的生死，咱搁再挂碍，所以。起来之上啦，就是一都无碍，不管是一生多生啦，来来回回啊，拢无碍着咱的本性，这个真如本性啦、啊。哪怕咱现在是凡夫，真如呢嘛无受障碍，
受障碍就是无明烦恼。真如呢是如如不动啊，起来一如啊，无有生灭啊，这真如无有生灭相，人人永远拢存在，只是咱无法度去受用。诸佛菩萨受用真如法，不受污染，凡夫呢真如被无明埋伏着，无法度应用。所以咱就是安尼，爱用心去突破无明烦恼啊，所以不需要挂碍，一多红，一多无碍啦。弘德建发心之本体，咱啊会当安尼啦，才真正会当看到呢，咱的发心的本体，咱的真如本性啊，其实。你若断分断生死，变异生死，必定爱甲烦恼无明弃除，解脱啦。安尼呢，就无烦恼无明啦。安尼，咱的真如本性现前。第三种的意义，就是集十方分身呐、啊，必变娑婆秽土，牵起染净之心。要安怎样把这个分身佛汇集来呢？必定要把娑婆这个秽土去除，就是咱的心啊，污染的心要去除啦，要牵起。天气拢完全扫除啦，这个染净之心爱去除咯，所以涵盖知识啦，会甲咱障碍着，甲干那到这个第八识，这个识啦，拢嘛甲去除啦，咱才会当通达第九识，这个八识呢是业识，也过界外掉咧。自他之情啊，这些人拢去除了后啦，弘德建实相的真境，自然呐、啊，这个实相的真境，那就是地高实现前，这呢就是愿集分身呐、啊、来出现，有这三种的意义啦，那都会当见到。多部分后面还有一大的道理存在，所以我们要听经啊，要一直把它连串下来，不是听了就过了，不要接到了，听了就把它放下过去啊，对不对呢？是不是这样呢？听法啊，爱留伫心里呐，叫做无留法；爱留伫心里，烦恼无明，爱个牵制，这呢必须要咱爱时时多用心啊。